师傅，还有就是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，求人间福报学佛，用人间思维修行，算不算杂修？求人间福报太多了，就不是修行了。明白了吗？只是一个求神拜佛。如果还有一个什么，你说？就是说求人间福报学佛，用人间思维修行。用人间思维修行，那肯定达不到菩萨的思维的呀。你只能说对比，用人间思维对比来学佛，那你就会进步呀。明白了吗？你不知道什么叫不好，才知道什么叫好呀。好的，谢谢师傅。